同样嫁入豪门，结果却相差很大。贾静雯不是最惨的，最后一位才心酸。说到豪门，相信不仅是女明星，很多人都梦寐以求的能够嫁入豪门，好像只要嫁入就可以过自己想要的人生。虽然贵为明星，但是也梦想住能够嫁入豪门。但是看到下面这几位就知道，同样嫁入豪门，结果却相差十万八千里。下面我们一起看看吧。黄圣依在最近的节目《妈妈是超人》中了解到，黄圣依嫁给了杨紫是真正的豪门，为了录节目特意买了一个小房子300多个平方，也看出杨紫家有多土豪。现在的黄圣依也特别让人羡慕。李嘉欣作为香港最美港姐，嫁给了香港富豪许晋亨。许晋亨香港中介企业董事，也是澳门赌王何鸿的前女婿。现在的李嘉欣已经退出了娱乐圈，过主妇太太的生活。要说前两位都非常幸福的话，接下来的这位就没那么幸运了。贾静雯的前老公孙志浩是一个富二代，作为当红明星长得漂亮，本以为嫁给了爱情又嫁入豪门，想不到接下来却悲催了。贾静雯不仅不受婆婆的欢迎，最终导致离婚。为了拿到女儿的抚养权，贾静雯还支付了2500万的费用。关之琳，关之琳虽然没有真正的加入豪门，但是和豪门的关系却数不清。最有名的就是香港富豪刘銮雄了。当年的桌球时间让关之琳名气大减，虽然和很多富豪有关系，但是至今却一直单身。但是要说最让人心酸的也最惨的就是刘涛了。本以为自己嫁入了豪门，甚至一度退出了娱乐圈，想不到最终却替老公还了5亿的债务，这样的结果真是让人无奈。其实从这一点也可以看出，并不是说嫁入豪门就一定幸福，对于感情不能一味的看金钱，适合才是最重要的。不知道你怎么认为呢？